朋友们，大家好，我是呼兰。又站在这儿，开心，还得进决赛，多开心啊！但实话实说，我今年对成绩没有什么特定的目标，没有。我今年其实想拿第6，因为第1到第5我全拿过了。只会使蛮劲争第1有啥意思？这次我想试试指哪打哪儿。我今天唯一目标是那样，就是我即使不能逗你们笑，我也确定我不哭。今天如果一会儿也不哭的话，我今年就1次都没哭过。我觉得特别好，特别好。去年不行，录1场哭3气儿，一给镜头就哭，观众也哭。我是来排毒来了吗？去年第1场嘛，那个开场音乐咔一响，不行了，受不了，哇开始哭。很奇怪，到去年录那个时候，我们其实也就只有1年没工作。哭啥呢？在那儿很奇怪，就像你们1年没去上班，一去上班一打那个工卡，哇就开始了。去年决赛的时候还放了一个李诞的那个笑声，我又不行了，又崩溃了，哇又开始哭。很奇怪，我俩1周见好几次。你平时听没啥，但你在这个舞台一放那个笑声，你就感觉哎呀，李诞音容犹在啊。实话实说，写段子其实不容易，还得好笑。有的时候你们还想听点道理，是吧？你们又不爱自己去看书。很神奇，这个段子我试过好多次，没有人感觉到冒犯。对啊，但实话实说，我觉得来看脱口秀的这些人，你们已经是人群当中算是比较爱学习的人了，是吧？我想明白了，不是说你们在看书和看脱口秀之间选择了看脱口秀，你们是在看短剧和看脱口秀之间选择了看脱口秀。两害相较取其轻，对吧？是这样。我说你想想看吧，你忙活一天回家，你说看书吧，觉得对不起自己；你说看短剧吧，有点对不起自己看过的书。那就只能看脱口秀，正正好好。我觉得现在那么多软件，我觉得微信读书是最卑微的那个互联网软件。它没有那些东西，就是想让你多看一会儿，多打开一点，学习一会儿。你看微信读书也没有什么防沉迷系统，是吧？他不怕你沉迷，你沉迷不了。你看那个短视频软件，你玩到半夜，他经常会那种假惺惺的提示你说夜深了，早点休息。你一看时间才1点，夜哪儿深了？哎呀，夜还长呢。微信读书从来不会提示你说，哎呀，夜深了，早点休息。他知道你看一会儿自己就睡着了。现在，而且在公共场合看实体书也特别尴尬，别人就会觉得，要不然你就在这装呢，要不然你就遇上事儿呢，在这现学呢。我走在上海的街上，我拎瓶酒都比拎本书心里坦荡。我前2天就是拎了本书，然后在那边看，没藏好，让这帮朋友们看见了。那本书叫《我从达尔文那里学习投资知识》。他说你亏了多少啊，还在这儿看。而且他们说会投资那个叫巴菲特，搞进化论的叫达尔文。另外一个朋友还说他呼兰就是想看看他是进化到哪一步被套牢的。我心说我早认识你们，当初就不该从树上下来。我问过 DeepSeek， 我说这个人爱看短视频不爱看书，这个符合进化论的规律吗？ DeepSeek 说太符合了，我们的祖先就是需要快速反应短视频也是快速反应，但是看书这种需要长时间专注的技能在原始环境里面就不适用，你毕竟盯着一个地方看太久就容易被野兽给吃掉。
所以说你想想看，就是当时那些祖先爱看书的那一支，全都已经被野兽吃掉了。我们这些祖先就是不爱专注看短视频的那一支儿，是吧？就是有点风吹草动就啊啥事儿啊，那啥事儿？所以说，不是有了短视频我们爱看，是我们就有爱看短视频的基因。啊，短视频发明出来之后，我们血脉觉醒了。哎呀，就是这样，一打开说啊困了，对吧？一打开短视频，爹动了。哎呀，你这个思考方式能想很多事儿，很多人还不理解，说我自己为啥喜欢熬夜不爱睡觉啊？你可能想想看，我们这一阵的祖先是不是就是那些喜欢熬夜的那些祖先？你想想看，晚上喜欢早睡的那些原始人，野兽们也喜欢。野兽说：“你这人睡得这么香，吃起来应该也很香吧？”所以说，对啊，在那个时候早睡早起很危险的。野兽没睡，你睡了；野兽起来吃早点，你醒了。所以说，我觉得刚才讲这些东西仅代表个人知识，与达尔文没有1分钱关系。这个是我根据达尔文想出的爽文。真的，我就写不出稿，在那儿琢磨嘛，对吧？我说爱玩手机不爱睡觉，应该跟原生家庭没有啥关系。我说应该跟对吧原始家庭有点关系。然后我就通过研究达尔文的进化论，发展出了呼兰退化论，就完全忘了我当初买书是为了学投资。我其实是这样的，我就觉得说我们吧是有点想思考，但我们现在更怕的是误人子弟。我怕真有孩子上课刷短视频被老师抓了，然后跟老师说呼兰说了，我们老祖宗就是爱刷短视频。所以说，我觉得在我看来，脱口秀应该是思考的起点，不是终点。很多年前有人跟我说，哎呀，我是脱口秀的，他说你就是讲笑话的。我说我们有知识有文化，我们是说脱口秀的。现在越来越多朋友通过脱口秀学习知识，我说我们就是讲笑话的。所以说我心态就跟那个菩提老祖跟那个孙悟空是一样的，我就觉得日后你要是万一有啥问题，别说是从我这儿学的就行。谢谢大家，我是呼兰。来，呼兰锁票倒计时，再次掌声送给呼兰。呼兰是第7次决赛了啊，6次吧，7次，反正差不多。这次确实是冲第6名去的。其实就没有啥特定目标，就是寻思开心，然后比的舒坦就好。但的确是今年好像是比所有这些年里面最开心、最放松的一次，最轻松的一次。最轻松的一次是为什么呢？没有，就是整个写的这个过程也开心，然后又认识了好多新的朋友，就大家一起搞创作，就是除了自己写，大家一起创作，其实是非常开心。在我心目中啊，就是有些人会觉得什么呼兰什么原地踏步什么，我觉得呼兰每次演出都是原地起飞的，就是让我觉得哇塞，呼兰总是能给我更多的那种东西。今天又聊什么达尔文这些，是不是？我也不懂，你也不懂是吧？不能深聊，对这个聊深了，咱们也我们都是单向输出，对我说就行了，不能提问，一提问就露怯。你又想多了，哥们儿也提不出来什么问啊，我也提不出来什么问。呼兰怎么着呢？就是每年到这个时候，就感觉哎呀，就是一边为他开心，一边觉得特别温暖。哎呀，就是心里特别的暖和。然后我也希望呼兰咱们脱口秀永远伴你永远都在，好不好？好，谢谢大老师，谢谢大老师，开心。来，春春，我其实每一次听呼兰的东西，我觉得都是特别烧脑。然后他那种烧脑的程度，就是他的东西你是会反复去感受和琢磨的，就包括我这一次来，我其实还在琢磨他上一次讲的那个死亡的平等性，那个就是世界末日，对对，所以我觉得他今天讲的这个内容也是符合他就是他的这种劲儿，是我一直喜欢呼兰的一个特别重要的原因。我怀疑有可能是有阴谋，因为他，您又想多了。您说什么？呼兰也有可能是策略性的，提前说第6，而且第6直接上第2轮了呀。你有没有这个考量，还是就是纯凡尔赛的？
因为你去打比赛的时候说要拿第6，其实是一种精巧的凡尔赛的方式嘛。反正突然多了个台阶儿，反正我对，真的是。到底是哪个考量？啊，我觉得就中间那个挺好的。你要跟观众说拿第12，好像也有点奇怪啊。第6其实正正好好。我觉得每个人解读不一样。我的感觉，呼兰每次到这个决赛舞台，第一个像一个尖子生，他就是个尖子生。第二，我越来觉得你像这个舞台的一个定海神针。就包括我每次在看到你，我会特别的安心。而且他每次他会选择第一个上台，他就是明白自己还有很多的责任。就是如果是能力越大的话，肯定责任越大。所以我会特别感动。这是我喜欢这个夏天每一个有脱口秀夏天的原因。大家不仅在竞赛，还是更多的互相托举。所以不管第几，我都为你感到高兴。谢谢卢一姐，谢谢。我忽然站在这舞台中间说梗，忠心耿耿，真是了不起啊！在呼兰表演结束之后，我们现在先不公布分数，我们要等所有的演员全部都表演结束之后，统一公布分数。所以呼兰在等待区来等待最后的结果。又到了总决赛了，呼兰又站上来了。他一站上去，那个山呼海啸。我之前没有那么深的感觉，就是脱口秀和他的朋友们的后半个字儿，就是后半句和他的朋友们，因为时间长了，我觉得后边和他的朋友们这几个字对我来说更重要了。我真的觉得他们就是我的朋友，我每年见不到他们会想他们。下面要出场的这位朋友，他会继续延续用轻松的方式讲生活小事的风格。掌声欢迎李玟。第一次参加总决赛，心情怎么样？其实我自己最开始是有点紧张，但是就是有好几个朋友在跟我说，他说都已经总决赛了，你还想干嘛？难道你要拿大王吗？所以你就玩就好了，你就玩，你就享受就好了。然后其实我真的把这句话听进去过后，其实就是很享受。那你本季最大的收获是什么？最大的收获是收获了2个特别好的朋友，就是我的2个队友，德子和叶子。在后面3个赛段，我们一直都在互相帮助，然后一直都有很密切的联系。然后基业前天就来上海了，然后晚上跟我和 Kid 一起改稿改到凌晨。然后基业的孩子出生过后，我们也都特别开心，然后给他准备了一些小礼物，反正就是觉得变成了那种脱口秀之外的好朋友。那你觉得冠军对你来说意味着什么？冠军对于我来说，我觉得有点不太合适了，意味着把自己的内容演好就行了。冠军的话，我另有人选。对进入总决赛的自己说些什么呢？全力以赴，然后拿出10分的努力，然后玩得开心。嗨，大家好，我是李玟。大家好，我们终于录到总决赛了。最近有一个发现，就是我最大的对手根本就不在我们这个节目，在新说唱。因为今年新说唱也有一个选手叫李玟，而且他非常好笑。他很火，导致我搜不到自己的 report， 我一搜全是哈哈哈哈哈，李玟也太好笑了，怎么不去讲脱口秀啊？我3年没有见面的本科室友跟我发消息说，节目追了2期，唱的还行，就是人长变了。我那会儿2个室友啊，这个室友特别讨厌，他有一个毛病，他睡觉打呼。声音巨大，我们门口那个声控灯每天晚上是常亮的。我就实在睡不着觉，我上网去搜，我这个室友打呼怎么办？我网上搜到2条特别高赞的帖子，说室友打呼怎么办？第一，杀了。但这肯定是开玩笑，有个第二是很认真的回答这个问题，说室友打呼怎么办？没关系，你只要调整自己呼吸的频率，调整到和打呼的人打呼的频率相同。就能麻痹自己，以为是自己在打，就能睡着了。这个听起来也太有道理了。回去就研究他打呼的规律，然后就更睡不着了，没有任何的规律。然后这样打。
我睡在他旁边，我本来以为我都跟上了，我在旁边，我在那儿。我说啊，我说兄弟，你不要死在床上了，你要是死在床上，我就保研了。哎，但这个事儿我从来没有怪过他，没有怪过，因为大家住在一起，很快就会发现一些问题。住了2个月，我就发现了，我也打。男生宿舍里面2个人打呼很恐怖的，我们俩之间会产生一种竞争，但不是说比谁声音大，那个也太幼稚了，是比谁先睡着。这个很重要，必须要先睡着，你后睡着，你连开始打呼的资格都没有。但先睡着也很简单，先睡着的办法就是先睡。我就在宿舍里面早睡，效果非常好，但是很快被他发现了，他也开始早睡，我就再早一点，然后他也再早一点，我就再早一点，然后他也再早一点。然后这个事儿到最后，我们第3个室友直接搬走了，走的时候桌上刻了个枣字。那个时候我就知道啊，人与人的悲欢并不相通。他只觉得我们吵闹。这个人走了过去，再也没有回来过了。他不回来，我们宿舍就剩我们2个人了。我们俩睡太早了，9点半下课，9点50就关灯了，澡都来不及洗啊。11点钟查寝要把我们2个人摇醒，查寝的人都懵的时候1天不下地呀。后来睡太早了，睡不着了，睡不着就一个办法。早起，我在宿舍里面开始天不亮就起床了，效果非常好。一到晚上困得眼睛都睁不开呀。但室友也不是傻子，很快又被发现了，他也开始早起，我就再早一点，然后他也再早一点，我也再早一点，他又再早一点。这个事儿到最后的最后，我们班同学都开始传一种谣言，说哎，听说没有，我们班那个李文和他室友们2个人开始卖早餐了。我觉得那个宿舍就是太好玩了，就是太好玩了。像我们那个宿舍是没有独立的卫浴的，洗澡要去公共澡堂洗澡。那个公共澡堂太有意思了，每天晚上都有活动，绿色活动啊，唱歌，因为澡堂就是太适合唱歌了，里面高山流水的，很容易找到自己的知音。我在家洗澡不会超过5分钟，在学校至少要洗5首歌。而且那个男生澡堂里面唱歌，每个人都是动真感情的，每个人都动真感情，没有人是白白的在那唱歌，没有人是何必激动这要理由，没有人这样唱歌，每一个人都会这样。何必激动这要理由？你感觉他水很烫。有些人甚至都不会唱，他就唱1句，他就只会1句，在里面硬唱，来回唱。你经常能听到那个男生澡堂里面有人在那儿，原谅我这一生不羈放纵愛自由，哒哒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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好，原谅我这一生不羈，你很难不原谅他。但给我印象比较深的是，有一回我在里面洗澡，然后我旁边那个隔间有个兄弟也在那唱歌，但比较扯的是他唱一首男女对唱的歌。更过分的是，唱完男生的部分就停了。我说什么意思啊？到我了吗？这种时候你有点不知道该怎么办了，因为你唱的话怕尴尬，不唱的话呢，又很想唱，还不等你反应过来怎么办？人家还先敲那个门板，然后问你的时候，同学，怎么不唱啊？其实是一定会唱的，这是男生澡堂的规矩，随便他在唱什么你都要接，随便他在唱什么你都要跟，哪怕他在旁边娘子你也是啊哈，一定要唱，一定要唱。但其实唱歌没什么，问题在于2个人歌唱完之后唱这种歌是不太方便一起出去见面的。
太尴尬了。我们两兄弟洗完澡谁也不走，就在里面等的身体都冷掉了。他实在等不住了，他敲那个门板，他问我，他说：“同学，什么意思啊？谁先走啊？”我说：“我先走。我要是回去晚了，我就睡不着了。”谢谢大家，就讲这儿，拜拜。太厉害了，太厉害了！很好，很好，文总。七个咋？7个能接呗？来，李玟，锁票倒计时。再次掌声送给李玟。李玟是第一次参加节目，就一帆风顺的进了总决赛啊！真的这个历史上他还是能力很强，能力很强。第一轮来直接打到冠军的没几个人吧。而且他说的那种情景化，就特别的让人能感受到那种感觉啊。然后对，哎，我们那种也是洗过那个大澡堂子，对，就确实爱唱歌这事儿，真的爱唱歌。然后而且因为里头混响特别大，我还记得以前我们班同学那种一进来就先来吼，然后先来吼一声，然后我那儿跟着哈吼哈，然后第3个同学唱是谁送你来到我身边。对，就是这样，就是有的时候我，然后大家要此起彼伏的互相接歌，还有那种啊。对，有的时候你进澡堂你就看，哦，全都是泡沫，你知道。从朱老师开始，春春一直就说特别喜欢李玟这种讲小故事的风格。第一次参加比赛就一路到总决赛，已经说明他的这个能力了。然后他的每一个段子，他的里面的人物，我们都历历在目。是的，就是他的风格，然后他带我们重返校园，有一种青春气息。是，我那天看基业直播，正好刷到，然后他点评好多脱口秀演员，他说到李玟，然后他说李玟是脱口秀小王子。我觉得这个称呼还挺好的，我觉得他特别有大将之风，就是你看这个第一次上一个脱口秀总决赛的节奏特别好，因为刚刚老罗拍的灯就知道他那个停顿的那个时候，因为节奏太难掌握了，他没有那么细腻的，非常资深的才敢留那么大留白，对，他特别厉害，他的表演非常细腻，所以我觉得他你是不是都比他紧张？真的，我现在心跳真的一直没有下来100，我觉得，所以我认为李玟在这个舞台上前途未可限量。加油，李玟！谢谢，厉害啊！再次掌声送给李玟，等待区休息一下。李玟就是他的段子都是在线下磨得蛮好，以至于像一个非常老道的演员一样。李玟是个节奏大师，什么意思啊？到我了吗？我甚至认为可能是今年所有演员里面控的最好的。我在看他表演的时候，我甚至都在，我真的在反思，就是我能不能把我的表演，把我的节奏在表演方面能够提升的更多，提升的更好一点，这样写文本的时候就可以少想点梗。李玟老师实在太神奇了，李玟我觉得他能进前6的，我甚至他都有可能夺冠，我不知道，我觉得李玟实在是太神奇的一个存在了。李玟就是说自个儿这点事儿，没人在乎这些事儿，好吗？然后但是大家就是爱听，他就是能把人说进去，这是一种很厉害的天赋。